在这座大殿里还藏着这么一件作品，是一尊啊东汉的石俑。说是一尊呢，其实啊它是俩人。为什么呀？因为这俩人他抱一块呢呀，而且呀不单抱一块，还玩亲亲呢。谁说这古人的比较死板不解风情啊？您瞧瞧，这样的艺术作品都有。看起来呀，这东汉的石匠啊，他也是挺没溜的。走进古迹讲故事，您好，我是昆仑刘石。要说这故宫啊，全国人民都不陌生。那么咱们游览这座紫禁城，咱们应该游览点什么呢？我想啊，这方面啊，大伙的目的就不同了。有的人呢，比如我吧，特别喜欢古建，我来故宫啊，多数的情况下就是看古建的。还有人呢，是为了故宫收藏的这些珍宝而来，他们呀，穿梭于各个这个宫殿展馆当中，就是为了寻觅那些呀皇上家的奇珍异宝。还有的好朋友啊，来故宫的目的啊，就是猎奇，倒要看看这皇上老爷子家到底奢靡到什么程度。说到这故宫博物院所藏的珍宝啊，那可是嗨了去了。有这个明清两朝皇上家留下的，还有呢就是故宫博物院建院以来向社会上征集而来的。今儿啊咱不聊那金的银的翡翠玛瑙五的，咱们呀聊点别的。聊点什么呀？咱们到这个慈宁宫啊去看看那里的雕塑。这慈宁宫呢是故宫博物院的雕塑馆，在这里边陈列的都是历代有代表性的雕塑作品。说到欣赏慈宁宫的雕塑作品呢，那您刚到宫门口，咱们的行程就开始了。您先瞧瞧这宫门口蹲着的这两只神兽。这慈宁宫啊和其他宫里的门兽不一样，其他宫里的门兽呢多数的情况下啊是一对狮子，这儿呢是一对麒麟。其实啊在前边的小片里啊咱们聊过麒麟，您要是有兴趣呢，您可以前边翻翻去，您要找不着啊您就告诉我一声，我把那个链接呀发给您。咱们都知道啊，这慈宁宫是太后住的地儿，所以啊这门口一定要放一对麒麟。这麒麟本身它就是瑞兽，有着麒麟送子之意，象征着这皇家呀它子嗣绵延。再者呢，麒麟可是众多神兽当中出了名的好脾气，并且呀它是个素食主义者。为什么这么说呀？您瞧了吗，这麒麟呢它生的是四只蹄子，只有这性情温顺的食草动物它才是生的蹄子呢。您像那老虎狮子金钱豹，那长得呀那都是利爪。咱们呀不从门口多磨叽了，咱们一直往里走，穿过慈宁门啊来到这慈宁宫的大殿。在这座大殿里展出摆放的是以宗教塑像为主，在这大殿中间啊最为抢眼的就得数正中间的一佛二菩萨巨大的北齐白石雕像。这三尊北齐雕像啊完全能体现出当年河北地区佛造像的典型特征。当年工匠凿刻这些佛像的时候，袈裟和流苏设计的都非常有动感，给拜佛的信众啊有佛从天降的感觉。隋唐以前的佛造像都是如是设计的，都是如此的有动感。到了唐代以后啊，佛造像就不一样了。唐以后的佛造像啊都是法相庄严，静静的或立或坐在莲花台上，给人的感觉呀总是庄严有余，生动不足。您瞧了吗？在北京啊也能看见兵马俑。您看这故宫博物院的文物啊，虽然是集中了各省的文物精品，不过这些文物呢多数啊都是征集而来，有的呢是民间捐赠，有的呀是购于海外，还有啊从拍卖会上竞买而得，当然也有公安机关追缴回来的。很少有像兵马俑这样是从这文物的发掘地直接调拨。要我说呀，这陕西省的文管部门啊太没个性了，要是我负责这事儿啊我就扛得住压力，谁要我也不给。哎，您要想看兵马俑啊，您来我这儿看来。您像光我知道的啊，国家博物馆有，还有这故宫博物院也有，再者呢这陕西省博物馆也有。虽然啊没有秦俑博物馆的气势恢宏，但是这样下去呀就缺少了一点神秘感，不是？除了这些雕塑之外啊，在这座大殿里还藏着这么一件作品，是一尊啊东汉的石俑。说是一尊呢，其实啊它是俩人。为什么呀？因为这俩人他抱一块呢呀，而且呀不单抱一块，还玩亲亲呢。谁说这古人的比较死板不解风情啊？您瞧瞧，这样的艺术作品都有。看起来呀，这东汉的石匠啊他也是挺没溜的，就希望啊这考古工作者呀他加班加点的干，多发掘古遗迹呀，看看还有没有更限制级别的古代艺术作品出现。
在这座大殿里展出的几十件稀世珍宝当中啊，我最喜欢的、最有乐的、我最想跟您说的，就得说是啊，西北角上这尊关公雕像了。您要是不看展牌，第一次来啊，一抬头您就得说了，哟，这小伙是谁呀？乍一看呢，还以为是哪个庙里的韦陀呢。为什么呀？因为他光嘴巴没胡子。这关公关老爷啊，又叫美髯公啊，他的标志啊，就是那一口五柳长髯。这《三国演义》里不是说吗？这汉献帝啊，亲封美髯公，还赐给过这关羽一个胡子套。学徒我呀，这脑洞啊开不了那么大，还真想象不出这胡子套到底是什么玩意儿。其实啊，您要是仔细观察这关公像啊，您就会发现这尊关公像啊塑得那真是漂亮。这等人大小的关公像啊是一尊立像，外披铠甲，是内罩绿袍啊，头顶上扎着软巾，右手啊他提着带子巾，左手拖着长髯，拖着长髯长髯。其实这关羽他不是没胡子，他有胡子。您在这关老爷的脸上啊，您就能发现其实这座塑像他有胡子，他是啊戴的髯口。这髯口啊就是戏台上戴的假胡子，这是个巧妙的设计啊。首先说呀，对这信众而言，他们看惯了台上戴着髯口的关二爷了，再看这尊神像啊，他有亲切感。其次呢，这关云长身上啊其他的地方都是泥塑的，平时啊掸掸灰尘清净土，他也就算是啊保洁了。这活的胡须呢可以拿下来呀、啊、用水清洗，这不这关二爷就更精神了吗？关于这尊关公像啊，这胡子为什么是活的能拿下来的问题啊，我查遍了资料也没查到一个贴谱的。所以呀、啊、刚才我说的呀都是我自己的想法，我不怕说错也不怕别人骂，这没什么呀，抬杠还能小能耐呢，更何况我挨这儿虚心的跟您各位还请教呢，不是？您要是对这种造像有研究啊，或者说您对他有什么看法，咱们就留言区啊一块儿掰扯掰扯，没准啊这掰扯掰扯就掰扯明白了呢。得嘞，今儿天也不早了，我是您的好朋友昆仑流石，喜欢我的频道啊，您就关注点赞并转发，您的支持是我能持续更新下去的唯一动力。记住了那句话啊，只要您长按点赞啊，咱们是明天准见，拜拜。